全民来公审，人民是头家，欢迎收看全民公审。前阵子啊，天坑事件频传，也有建商施工不慎，或者是导致邻近的民宅倾斜意外，这让民众担心起啊居住的安全。而台湾体制上也出现许多的天坑，不断掏空人民的财产，危及人民的生存，例如缺电、缺蛋等等。每当市场供需失调时呢，就有特定人士透过政商关系趁火打劫，赚国难财。人民缴税，但是买到的却是品质低劣的产品，就是一般人说的填坑。天坑、钱坑，哪一个坑比较深？对于辛劳工作的人们，好不容易买的房子，因为不知道何时会因为地质松软或施工不良而有坍塌的风险，而且有失去生命跟财产的疑虑。对于奋斗多年所挣得的房子财产，政府没有监督建商，人民不确定何时会失去一切，感到忧心。前内政部长李鸿源曾经警告，全台湾半数以上人口集中在桃园以北，双北部分地区又是土壤异化的前市区，一旦强震爆发了，后果真的不堪设想。如今看来，他的这份担忧并没有被中央或地方政府重视。前一阵子，竹北有一个建案开挖地下室，抽取地下水，导致新竹县竹北市的街道出现了天坑，更吞没了一台特斯拉。后来该建案周围的十天内更爆出了五起天坑事件，这些天坑就在我家附近。现在终于可以体会住在危楼中的感觉了，担心害怕，不知道哪一天房子会跟着地震就倒了。相信有很多人跟我一样，花了毕生的积蓄买房，却要生活在恐惧之中。之后检方发现新竹县政府的承办人员持有一本长钱笔记，详细记录了收受款项和地点，也在家中收出了千万现金。公部门为了钱竟然不顾人民的身家财产，实在令人心寒。近来韩国一年内发生900起天坑现象，其中更有 70% 在首尔。南韩的电影从业人士为争贬时事打造出灾难大作《天坑》这部电影，在南韩上映的第六天就突破100万观影人次，深获观众共鸣。天坑的现象已经引起广泛的注意。台湾今年在不同的县市也出现多起天坑，包括台北市、新竹县、台中市、彰化市、高雄市。除了台中丰原大道三段朝阳桥附近的天坑疑似是自来水公司施工弄破管线，造成水不断冲刷路面而坍塌。彰化市和平街天坑据判断是因污水主干管破损，造成道路路基掏空所导致。高雄仁武研判室地下水由污水人孔跌落管接缝处涌出，造成路面掏空。除了上述所述之外，天坑造成的原因几乎都是因临近建案施工所造成，而且多在人口密集的地区。虽然一有状况建商就出面修缮，但是不让天坑发生的治本方法才更重要。目前县市政府只针对起造人、承造人、监造人各轻轻罚款，对于没有良心的建商，只采轻罚的政策，等于就是在纵容业者。我们呼吁政府应感同民众的担忧，发挥监督的责任，强化营造业的管理。毕竟对建商而言，为了防止可能潜在的风险与不确定因素，也许会增加成本支出，但人民的生命财产安全更该得到应有的保障。天坑固然很可怕，但是呢，政府挖的钱坑比天坑还深。面对诈骗集团，我们零容忍。但是各位观众，你们知道吗？台湾假案层出不穷，国税局开假税单，让不法官员图领税务奖励金，使政府成为最大的诈骗集团。今年景气这么差，居然台湾超征3000到3700亿，可能是历史第三高。到底超征金额是怎么来的？更重要的是，超征金额到底用到哪里去？政府说要还债，但是看到债越还越多，
又说累计到岁计剩余，又说要用到地方统筹款。当然民众我们希望跟今年一样普发现金还税于民，这是历年来始终说不清楚讲不明白台湾最大而且越来越大的钱坑。碰到诈骗集团民众可以报警，但是遇到政府的假税单真诈骗，台湾失灵的救济制度让人民求助无门。所以在国际人权日的前夕，我们要来揭开政府迫害人权钱坑诈骗的手法，让台湾人民懂人权懂法治，全民一起来监督政府让他依法行政。台湾最会挖坑给人民跳的国税局应该是第一名，当之无愧。台湾假案层出不穷，国税局开假税单真诈财。就要大选了，我们来谈谈第一次在台湾举办总统民选的民国85年底被政治整肃，被专家学者称为台湾法税228的太极门冤错假案。85年底，当时的侯宽仁检察官以宗教扫黑之名行政治迫害之时，无中生有，凭空捏造人事证，对太极门进行刑事和税务的双重追杀，数百篇的媒体抹黑，造成太极门弟子极大的伤害，家人失和，亲友反目，学生在学校被霸凌，去菜市场买菜的主妇被追打。即使96年最高法院判决确定太极门无罪无劝税无违反税捐稽征法，并认定净失礼是赠与性质，依所得税法第四条第十七款属免税所得，弟子互助代办练功服等用品非盈利贩售，国税局依然仅凭侯宽仁当时违法代证的起诉书，未依法未依职责进行实质查核，就草率的认定太极门是补习班，而强征了80到85年综所税跟营业税。107年最高行政法院422号判决已明确指出太极门是气功武术修行门派，并证第81年度综所税制判决未及审核刑事判决所认定的赠与事实，更加证实了这个判决及课税处分的严重违法。法律规定气功武术团体不能设立补习班，太极门从来没有违法设立补习班，反而是国税局违法用补习班的名义向太极门课税，是国税局以补习班名义对太极门开出违法的假税单强征课税，这实在是一个重大瑕疵的行政处分，税单就应该自始无效。国税局应自行依据行政程序法第117条撤销违法错误的税单，怎么还在109年把太极门修行圣地违法拍卖强行收归国有，严重侵害了世界人权国际两公约宪法所保障太极门弟子的宗教信仰自由，侵害太极门师徒文化生活选择权平等不受歧视及所有救济等基本人权。